其实我们部落还有一些老人在织布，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好好的，要把握。走进位在桃园复兴区的历史文化馆，正在展出泰雅族大科砍群的传统仪式，都来自当地工艺家游历的巧手。他也正为前来参观的民众讲解。今天特别来这边看这个游历的那个织布衣展览，觉得它的工很细，然后很特别，跟一般在外面看到的都比较不一样。所有的服饰饰品都是由力所在制，透过亲朋好友在地服务超过50年的巴神父提供的布料、老照片、文献，透过不断钻研向耆老请教，将逐渐流逝的传统织品再次呈现。还有就是一个人的力量很小，所以这个整个这个重现的这个过程就拉长。可是如果很多人在做，那可能在短时间就可以，就是把我们大科砍群的那个原貌就可以重现出来。我觉得那是我很期待的。他也在这个领域里面，这个沉浸了十几年的研究啊，所以相当的专业。那我们很希望说，这样的一个特展呢，能够有更多的人来欣赏。游历希望透过这次展览，能够让更多当地的族人一起投入织品工艺的行列。泰雅衣饰文化特展也持续展到9月10号。记者刘时达鲁桃园复兴采访报道。